当选的哈，跟各位报告，这个选票啊，就像谈恋爱，要吝啬啊。我们统统支持郭昭伟，好不好？好。家里不管有几票，五票、六票、七票、八票，统统票票投给郭昭伟，你说对不对？对。拜托各位啊，赖世宝可以做见证，真的，这个年轻的议员非常认真，非常打拼，无时无刻不在做好他的选民服务。真的，我就是这里来用心，全力支持郭昭元，好不好？好。郭昭元到上，昭元到上，昭元到上，昭元昭元昭元到上到上到上。谢谢了，谢谢委员。感谢我们的赖世宝、赖立伟，是我们的荣誉主委。请照一下我们竞选总部的顾问团的总团长，我们郭时吉，我们郭总团长还在吗？嗨，他应该是另外有行程。那另外我们现场非常荣誉的、非常高兴的邀请到我们立法院。人家说认真的女人是最美丽，认真的男人最有魅力。我们要欢迎最努力、最卖力、最有魅力的我们费鸿泰、费立伟，掌声响起！欢迎我们费鸿泰，还有我们的大嫂，是我们妇女会的理事长，兼得情深，我们台北市妇女会的理事长。我们袁姐、卓爷还有我，讲一下比较正。我太太是台北市妇女会的理事长，我们昭妍小姐啊是妇女会的常务监察人。我就常常听我太太讲啊，她对妇女的贡献，她对我们青少年的贡献，她做了非常非常多的事情。我的爸爸妈妈，我的大哥大嫂啊，至少啊，至少都住在万华区。我还有非常多的好朋友住在万华区啊。他们都说郭昭元啊，除了啊，跑得很勤快之外，还会把事情做得好好的。也就是说，你拜托他，他就会把事情做得好好的。像这样子的好议员，我们要不要支持他？太小声了，要不要？要。我跟大家报告哈，我们昭妍的妈妈了，圆圆姐，她是第六，从第六届啊，我是第七届啊，开始当议员。我跟我们二人姐啊，学到非常非常的多。我从昭妍的身上啊，就看到我们二人姐啊，她的影子。昭妍的爸爸原来是我们处的处长。做人也是一五啊，实实在在，操守非常非常的棒。昭妍把爸爸妈妈的优点统统集合在身上。拜托昭妍，除了自己要当选之外，我们还要支持连胜文，好不好？好。支持连胜文，支持郭昭妍，让郭昭妍啊到台北市议会继续来帮大家服务，来监督我们台北市政府啊。这样子，我们台北市政府、台北市议会才会很棒。费鸿泰在这边，除了祝福他之外，也要拜托大家，请大家多多帮郭昭妍去拉票，好不好？好。谢谢大家，感谢各位。好，谢谢我们费鸿泰、费委员，还有我们王理事长，亲临会场为我们高昭来加油打气跟鼓励哈。另外哈，跟各位介绍哈，那额外加码演出哈，我知道我们今天我们青山公园助理不一完哦，那黄应时黄主任委员啊，请来各民众十九群的党代表哦，特地哦专纲哦，带了我们象征这个包粽的吉祥物要来致赠给我们郭昭妍，那请我们柯家安柯局长跟我们青山公黄主任委员。还有我们青山宫的各位民间室全部的委员哦，来致赠吉祥物包粽，让我们高高郭昭妍。花花依然雄伟，到底怕不要紧不畏，今天高飞。
的委员啊，都在这里，很感谢郭昭言上次青山宫啊的事情，让他非常的费心啊。那我想大家今天在这里啊，不在乎是来祝福，但是最重要的就是要团结一致。大家都说郭昭言会当选，每一个人一提到台北市万华区，都说郭昭言一定当选，这个话很严重啊。动选啊，跟我们上次的赖世宝一样，我们赖委员也说他一定会当选啊，结果各位大家都把票分出去了啊。这一次我希望大家能够肯定他，支持他的话，郭兆元是不是他们三位是不是好人，是好人的话，大家是不是要用票来肯定，真的票肯定他的时候开出来的话，长虹的话，那就是我们肯定他们，对不对？对啊，所以我们啊，代表全体的青山宫主委啊，还有我们全体的委员，带着我们青山宫红牙尊王的这个祝福啊，来让高高高票当选。谢谢我们三王董事长的祝福，我们青山宫祝福，谢谢。说来哈，也请我们刚刚莅临现场的我们全国商圈联合总会的我们周水梅周理事长，率领我们在座各个商圈和我们的会长到台上来，一起两位高高加油鼓励支持跟打气。好，也请我们市场自治会的各个会长和我们可以到台上来一起。好，我们郭议员哈，我们台北市商圈产业联合会12个行政区50几个商圈，我们在座有10几个理事长来，我们在此呢啊，恭贺我们郭议员呢能够高票当选。我们郭议员虽然是中正万华区，可是呢，在我们的商圈产业联合会呢，他是跨区支持。而且还跨区帮我们做很多商圈的协调，所以我们在座的每一个商圈的理事长，还有我们的商圈的会员，都支持我们郭昭言议员高票当选，好不好？来，我们现在呢，为我们郭议员喊一声：郭昭言动算，一二三，郭昭言动算，郭昭言动算。今天最佳女主角发表感性的这个拜托的感言之前，哦，荣主持人在补充介绍，在这位贵宾哦，给我们华山市长自治会的我们周敬明周会长，还有我们蒙雅夜市的全体工作人员，还有我们水源市长谢德祥谢会长，我们传统市场黄永会的黄传黄会长，还有我们南门市长王全国王会长，欢迎。最主要还有教师会的团体，包括我们台北市教师会的理事长韩伟豪理事长，欢迎我们爱德幼儿园的汪慧玲汪园长，我们台北市国小家长联合会杨国典杜总会长，欢迎还有大同区妇女会江龙李江龙子理事长，还有我们士林区党部主委郭明清郭主委，我们中华民国妇女总会陈雪芳副理事长，我们欢迎台北市妇女会陈美芝陈常务理事，欢迎我们中华民国福建省长乐同乡会刘启峰刘理事长，我们青年社区发展协会我们彭主委，我们马祖文教协会陈怡宇陈理事长，还有刚才我们很多在现场哦，刚才特地为高高加油鼓励支持的里长跟社区发展协会的理事长。说来，请在座各位嘉宾哦，为我们期待已久，我们中正万华服务最认真哦，这个三代情郭昭言和五星妹最佳女主角郭昭言，掌声鼓励一下。我统称啊，现场的各位贵宾，
各位亲爱的乡亲朋友，我们商圈，我们王理事长，还有我们的家长会，我们立委，还有我们的主委，以及我们工会啊，今天有好多的工会到现场。然后各位亲爱的同乡朋友们，大家好。我说实在的，我实在不敢讲太多了哦，因为从一开始到现在，陆陆续续的人一直来帮昭妍加油打气，我的心中是充满了感激再感激。所以看到太阳这么大，我实在没有办法，也不好意思再跟大家报告我到底做了哪一些事情。我想我可以对大家承诺的就是，昭妍在现在我们的连胜文他也赶场赶到现场了，虽然人已经慢慢散掉了，但是我想我非常非常需要一个好的市长来支持我。台北市的市长，我们现在的市长候选人连胜文。我们郭昭仁郭议员，还有我们李前议员，好，咱家芒果，咱家所有的雄心时段，我们公主，我们彩霞阿姨，我们欧阳的会长，还有我们哦，这个我们费委员从信义区中山区已经赶来，我们妇女会会长。还有咱家所有好朋友吼，咱家所有邻居，大家午安，大家好。我拄好嘛看到咱树林八达诸位嘛伫遮吼吼。哇，咱家芒果的诸位，哇，水美姐，我们商圈水美姐在这里吼。实在是真感谢吼，昭妍哦，这昭妍哦，真的是我上敬佩的一个吼。认真的卡达西的议员哦，我跟大家报告，我可以很荣幸的来跟大家讲，中正万华区我每一个角落我都去过了，各位，我是安尼拼吼，就是一步一卡印安尼行安尼走，商圈我们也要去，里义我也要去，社区我嘛爱去，啊，上重要的就是安那，我每一场。地方基层的活动，我每一场地方基层的拜访，我们郭昭仁他通通都到场，大家给他破，给他破破起，好不好？大家想看卖哦，我是要算哦，我要选市长，我去安尼行走基层，安尼是对啊哈。但是我们哎，还有我们捷运公司，加油加油！大家想看卖哦。郭昭仁郭议员从因妈妈做议员的时阵，中正万华区他就很熟了，他每一个地方他都很熟，他其实没有必要这么辛苦的每一场都跟我们去努力，他还是去了，而且不但去，非常认真的在跟我们在听取地方的意见，遇到问题马上处理，来讲这款的人，啊，领就去领金就打拼，是不是应该让伊高票当选啊？当选啊！当选！当选！咱家芒果吼，阿个中正区所有这些市场的改建工程、商圈的美化以及改善，咱郭昭仁都有一套想法，嘛都拢搞好公规。我去咧南门市场的时阵哦，咱就在南门市场的朋友们搞好讲。未来来配合我们捷运万大线的兴建。